灵异事件与诡异人类，两者之间你更怕哪一个？今天我们舍弃了若隐若现的灵异片段，来一场人类的离奇行为，比灵异事件更来得阴森恐怖。事不宜迟，我们开始前进毛骨悚然的影片吧。早前在2016年，美国掀起一阵小丑风潮，一些心怀鬼胎的人们穿起小丑服，常在面具下为非作歹，做起各种各样吓人的行为，导致学校关闭，警察更会采取行动对付小丑。当时人们在屋外就有这样的小丑在外游荡徘徊，有些小丑甚至会手握危险物品，万一真的上当开了门，不知道后果，只是恶作剧还是会赔上性命。除此之外，小丑也会拿着气球来吸引小孩的注意力，快乐的气球私下藏着了诡异人们的魔爪。深夜人静的晚上，家门外迎来了一名消瘦的男子，他身怀武士刀、锤子，还有一把斧头，静悄悄地翻查人们的屋子，然后把珍贵的东西偷偷放进自己的百宝袋。男子经验十足，偷窃对他而言游刃有余，就算有路过的汽车都毫无畏惧。武静无法想象，万一家里的人们碰巧与男子对望，他会不会放过家里的人呢？奶奶半夜三更手持刀子在陌生人的家外左右摇晃，行为惹人注目。她握刀手势也有点奇怪，过程中她更望着刀子，似乎在和刀子沟通。奶奶等待一会后，环顾四周要上前按门铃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让她一直犹豫不决。她最后都没有按下门铃，难道奶奶是在等着某某的命令吗？艳阳高照的下午，叮咚一声，门外站着一名糖果销售员，彬彬有礼的他让主人心动了，答应支持他。当主人开门付钱的时候，完全不知道自己其实是引狼入室。刹那间，有三名蒙面男子飞奔而入，抢走了值钱的东西后逃之夭夭。原来卖糖果的男子本来就是一伙的，利用糖果做诱饵。当主人上当之后，自己也赶快戴上了面罩，一同下手。意外发生了之后，邻居们纷纷查看自己的监控录像，发现糖果男子原来也有到其他家里寻找猎物。大家都说，你骗得了的人都是相信你的人，也许就是因为有这样的销售员成为了害群之马，人们才会有所保留。女子在夜里忽然猛敲陌生人的家，短短的一段时间里，她就敲了数十下，可是听起来她既害怕又急促。过程中我们还可以看到她一直往后望，后来才发现原来有一名男子正想要把她掳走。女子之后稍微挣扎了一下，最后还是被带走了。监控器成功录下案发前不寒而栗的画面，实在可怕。有一名神秘男子在夜里突然站在大门外，默默等候主人出来。不久，主人果断打开了门，男子就借此迅速走进了屋子里。主人这时才发现不对劲，马上叫男子离开。男子当然不顺从，但幸好主人长得魁梧强壮，轻松把男子制住，然后赶出家门。男子看着机会从手中溜走，立刻露出真面目，发出攻击，狠的向门挥拳去，但是没有成功。仅仅的一分钟，可以发生很多令人意想不到的危机。无论什么情况下，小五们真的不能随便开门给陌生人。
据说这张照片是来自一个日本节目，当时节目有超自然个体的出没，导致妇女的颈部异常扭曲，脸色十分苍白。照片也在短短内就红遍全日本，甚至还上了一些杂志与电视节目。后来经过验证，发现原来照片已经过修改与调整，才有这一般的灵异效果。不过有网民指出，乍看之下，原图也莫名散发着一种诡异的气息。接下来的这一段同样在讲述一个论坛疯狂多时的离奇照片。当你在午夜收到通知说你的门外有动静，你会怎么办呢？这名男子其实有立刻查看是谁在屋外，但是有几次都没有发现任何人或小动物，一直到凌晨4点左右的通知，他一打开来看，被这个不速之客吓得无法再入眠。录像里显示一个向着镜头微笑的人像，没有人知道他是谁。这次之后，他也没有再出现。工作结束之后，终于回到了爱窝，万万没想到包包还没放下，就失去了一辆爱车。整个过程都不超过10秒，女子不晓得自己的家园忽然置身地狱，不幸之后剩下惊慌过度的自己在一旁默默流泪。我们把话呀，哦，张木，好，谢谢张木。吓得让你头皮发麻，往往不需要劳师动众，悄悄地站在黑暗中，隐隐约约出现在人们的眼里，直接可以侵入人们的脑海，足以让他们胡思乱想。这名男子也许就是打着这样的念头，以吓人来填满自己的快乐。在监控画面看到这一幕，几乎不敢在晚上出门了。一名 YouTuber 声称偶尔会在家里听到有人尖叫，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这一天他决定带上摄像机前往探个究竟。果然男孩真的在树林中看见诡异的面具人，忽然面具人朝男孩追去，吓得男孩不得不拔腿就跑。随后网民发现男孩逃跑的时候不是真的害怕，而是假扮出来的。也许这就是为什么在 YouTube 再也找不到这名男孩 YouTuber 了。这名女子正准备洗衣服的时候，莫名听见一阵求救声，让她百思不得其解。无奈之下，她唯有报警，向警员诉说一切，让警察为她找出这声音的来源。可是警员找遍了全家，都找不出任何端倪。是不是这间家也像怪奇物语里的霍金斯镇，存在着一个颠倒世界？门外的动静警报把你给吵醒了，打开电话一看，竟然是一颗正在侵蚀安宁的眼睛，感觉家里的一举一动都被他看见了。这名看起来精神失常的男子声称是要来找狗狗才把主人给吵醒，但是他异常的行为让主人十分担忧，最后决定报警才把男子赶走。坊间传闻，这张照片是在旧金山的一辆巴士拍下，男子有一双突出的眼睛及龇牙咧嘴的模样，一颗颗黄黄色的大牙齿全排露出。而当时男子被拍下的时候，目击者扬言男子正处在一种灵魂出窍的状态，单靠想象都让吾见汗毛直立。哪些惊悚的片刻让你最印象深刻呢？记得在以下留言分享。如果你觉得这部片还不错，你可以点个喜欢、订阅及开启小铃铛，下次我们带来更精彩的无限小事。拜拜，记得订阅哦。